塔米姆本哈马德阿勒沙尼在访问伊朗首都德黑兰时，向伊朗国家的最高领袖阿亚图拉赛义德·阿里·哈梅内伊表示，他决定在波斯湾下修建一条连接两国的隧道，以增加西亚和里海之间的联系。该海底隧道如果完工，水下隧道长度将达190公里，是目前世界上最长的隧道。它还将使1988年至1994年花了170亿英镑建造的30公里长的英吉利海峡隧道相形见绌。这条隧道将从卡塔尔北部开始，然后延伸118英里到伊朗海岸附近的戴岸。对卡塔尔而言，虽然目前还不清楚建设成本会是多少，但一定会有显著的经济效益。届时，卡塔尔将更容易进入欧亚市场。通过这条隧道，可以运输其重要的石油和天然气。据估计，仅天然气就能赚到2000亿美元。它还将减少卡塔尔对沙特阿拉伯的依赖。目前，它依赖沙特阿拉伯与世界不同地区建立联系。近年来，多哈和里亚德之间的关系变得越来越紧张。沙特指责卡塔尔2017年支持穆斯林兄弟会，并游说埃及、阿联酋和巴林封锁所有通过空海或陆进入该国的路径。对伊朗而言，这条隧道将使伊朗绕过导致其经济困难的制裁，为伊朗进入非洲、地中海和欧洲市场打开了大门。其实，这条隧道一旦建成，也将有利于沙特的出口，对中亚、俄罗斯和中国打开通道，并为与卡塔尔在未来谈判中提供有用的牌。既然修建这条隧道对区域国家都是极为有利的事情，而且卡塔尔也不缺钱，为何我的节目标题却是卡塔尔伊朗之梦呢？我的理由主要是目前还存在很大的不确定性。首先是建造技术，从新闻中的附图来看，这条建议的隧道将采用悬浮形式建造。迄今为止，世界上还没有佛式隧道采用没有任何实践经验，而且在理论上存在诸多尚未研究清楚的隧道建造方法，修建一条世界上最长的隧道，这应该是要避免的事情吧。更何况波斯湾平均水深较浅约50米左右，采用 TBM 方法才应该是比较合适的。其次是紧张的地缘政治，以色列和美国应该极不愿意看到这条隧道建成，周边国家的反对声音将是巨大的政治和外交障碍，甚至还有安全威胁。最后是伊朗受到西方制裁的问题，这意味着资金流动、技术引进及国际合作，尤其是涉及欧美企业的参与问题。由此看来，我们也许可以用一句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的俗语来概括这个项目。好了，今天的白银说税节目就到这里，希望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，让我们下次再见。